有一次我们录节目，然后呢真的很不想开工，因为中午吃完饭之后想休息一下，然后呢导演组就说我们导演组派五个人跟你们一人组打，5v5可以开黑，说你们要赢了我们就可以晚两个小时开工，如果不没赢马上开工。我说好。我千玺、林更新，我还有林雨，我们四个人就差一个，因为只有四个，然后我们就突然林更新跟千玺两个同时拉我，对，什么情况？然后呢，我们就在挑人，说哎，这个不行，那个也不行，就没有有没有好一点，就是技术高的，就是我都在游戏里怎么办？突然他的那个头像刚玩完一局，然后蹦出来，有，他们就把他拉进来，然后他进来就很茫然，就是为什么对面五个和这边五个都是认识的，而不是就是网络对战的，是两，他就为什么打内战不打排位？然后就赢的导演组已经不说话了，然后就把他游了两个小时。Triple kill, quadra kill, penta kill。所以人家是可以靠着游戏晚开工的。所以我们也可以靠狼人杀，是不是可以？不是，你知道我是那个督促大家开工的人。所以不能玩得太好。所以你让我想起来，我们打王者荣耀经常有一个段子，就是，就是说在玩的时候，有个玩得比较好的嘛，想在里面找一个 CP， 想找个女生，结果哎，里面说我是女生，我说其实他是个男生，结果打得很好。我都是出去说我自己是女生的，我说哥哥带带我。你假冒女生，然后说哥哥带带我。对，然后他就会在游戏撩我。会的，撩我。然后女生一般打字的时候一定会。就骂人也有技巧的，其实就是你有很多人其实打很多字会被和谐掉，会被变成真的骂人。什么样的字会被和谐掉？比如说脏话，敏感脏话啊、哦、对。但是真正骂人骂得好的人是可以打字打出那种谐音的字，而且不会被和谐掉，而且能让你看懂，然后你就会很着急，你骂他的时候都他骂你的时候都是完整的。然后就是哎，所以你冒充女生的时候，哥哥希望进一步认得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哥哥进一步认得的时候，我就如果他打得好的话，然后我就会加他的就是好友，游戏里面的好友，就他一直带着我的，这样我就会省心。他最后他知道你是男生了吗？他不知道，到现在还不知道。他一直带着你打，总有一天要揭晓吧？没有啊，他不会说。到时候开语音，我就说对不起，我男朋友在我旁边睡着了，开不了语音。马可会不会现在心中在滴血？还有带一个女生打了很多场，这个你要假冒一个女生的时候，她会很被照顾。就算你坑了，或者是你真的技术可能失误了，对方也不会说没事，妹妹，下次注意点。这就是演技太好。哦，就这个是一个自我，这个哥哥是不求回报的。这个哥哥就是觉得他只是高兴在，哎呀，我带了一个妹妹带一个女孩在玩嘛，就是。那你头像放的是谁呢？网上随便当的一个，我也不知道。